哎呦我，怎么样？我得来个，你来吧。让老爷们有什么用？昨晚把我锁一声，这都几点了还不回来？看我锤了锤不锤死他！哎呦，回来了！你干啥去了？能不能过？不能过来说。我买东西去了。走神也不知道说一声，我知道你干啥去了，家里这么多活。买买点东西，你看吧。买啥了？你看，你看这。吊炉，这玩意儿行啊！啊，里面这能装老多东西了，吊五花肉、地瓜、鹅蛋、土豆子，吊上可好吃了。买这玩意儿干啥呀？整缸不就行了吗？整缸那玩意儿用不住，它时间长了它没法插，那味儿不都那咋了吗？啊，咱家七月份那么多老铁订的来玩，住的地儿咱有了。嗯，住的地儿有了，再多整点那好吃的，是不是？那行啊，来必须服务做到。行，快下来吧，快帮我抬。哎呦我。放这吧，先给你整一炉啊。行啊，你头炉啊，我看看都啥样呢。一会儿看这个炉子，这个怎么是这样式的呢？这都是好的，这都是那个白钢的，能用着的。这行啊，嗯，这刷出来锃亮的，干净的哈。这个时候能做啥吗？不知道。泡蛋锅。泡蛋锅。还有，烤羊腿呢。哎呦，你这你都整回来了。像样吧？像样像样。还有呢？还有呢。这玩意儿做菜才香呢！哎呀，早就这玩意儿好啊！想整这个，整俩高丽锅。对，哎呀，一个做菜，一个做饭，嗯，老香了，给力啊！怎么样，媳妇？行，这会儿就不骂你了。咱一点点整，我现在去买菜去，等着我给你来个头炉啊，那媳妇。赶紧的，回来，媳妇。回来了。大羊排。买啥呀？羊排、猪排、鹅蛋、土豆子、地瓜、苞米。算你有心啊、哦！开整吧，你摇人，把朋友叫过来啊！赶紧整，起锅烧水。哎呦，这个羊排啊，用咱们长白山矿泉水泡俩小时，这是延吉老大哥教咱的秘制办法啊！再给他来个手烤，水焯一下。这个猪排啊，得用咱们这个延吉老大哥给的秘制小料，先腌它一个小时。腌它一个小时，生炭。这小玩意儿是好使哈，一点就着。差不多了，闷一下，挺光的，怎么样？不错不错，等着吃吧，一会儿。媳妇，你爱吃土豆的还是地瓜？我都挺爱吃的。啊，一样给我挂几个。你长得像土豆的。我看你像地瓜。老公，100度了。来了，快，赶紧走呗。来了。哎呀，往上！哎呀，这玩意儿好啊！高科技吧？嗯，这玩意儿有意思。啥玩意儿得专业，这就叫专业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我就整猪排去啊！干上！猪排也穿好了，烤上。走你！下锅。哎呀，带劲呢啊！挂好了没？好，关上。盖盖儿。烧好的羊排给它盖盖道。羊排刷上小料，这小料真好。猪牛羊全能涮。嘎嘎香。开烤。烤。呀，锅吧。哇哦。请你出来。嗯。哎、啊，我闻到香味儿的啊！你说你爱吃苞米，我再给你烤两半啊！哎呦，还挺有心的呢，什么样的？干啥呢？跟小偷似的！行，那油滴了滴，是判断他什么点熟啊？脑瓜子好像有点大病，这有门吗？开看看呗。哎呀，您怎么来了？愣头呢？干啥了？啥了？赶紧的！哎呀，坐，马上就好，坐。起来，小凉菜。哎呦，都是绿色的。今天喝个黄果树。朋友来了有好酒，敌人来了有猎枪。小炉子自上。哎呦啊！必须用上。来，羊排一会儿就好，咱们先喝吧。哎呦啊！再进的。吉时已到，开锅。哎呦！我的色就好。哎，瞅着就有碗的啊。
谁上一盘？谁喝啤的，谁喝白，自己拿。来，烧吧。好，谢谢。嗯吧，来，谢谢。拿个啤的，真好。谢谢啊，都这样。看这色儿。谢谢。有碗。好啊。怎么样？快吃，快干。我来一块，好不好吃？怎么样？好吃，真的味儿了。我吃这个咋吃不腻？那个你喝啥呢？都白的呢。对，你喝点啤的吧，凉快。开酒，来一块，来一块，来。等会儿还有羊排呢。嗯哼，太香了，哥。啊，这小蓝天白云的吃得劲儿哈。哎，我靠！你都拿色儿了，好恶心！我吃药了。我整几天没吃过似的。就是媳妇儿，我给你整那个头颅味儿，嘎嘎的。给我滚一边！你才头颅呢，我锤死你啊！这条辣椒呢，够劲啊！整块来，来，大哥，好啊。吧，吃了，把这辣椒吃了。你吃一点，再吃一点，是犯罪啊！看看，夸夸够了，一点不辣吧？不是，一会儿来，我辣，辣就是肉吃。羊排好了，我去洗羊排啊。好嘞。哎呦我，怎么样？这油汪汪的，这我高低点多喝两杯，走。来了，你们死不死啊？哎呦我，哎呦我。大口吃肉，大口喝酒。不烫吗？烫。哎呦我寻思你这么爷们儿呢。不辣吗？哎呀，烫不烫？你不用，我来这块，我来这块一下。凉一凉，凉一凉。这肥的香。来，别烫手啊！来，我得来一个。哎呦我，怎么样这味儿？羊排好吃，猪排好吃。哇，这肉好吃。我也来一个吧。怎么样？味儿有点肥。啥时候地瓜好？我想吃个地瓜。地瓜也好。好嘞。你说媳妇儿，这个那肉多。我来个这个。给你扫。嗯。你这是个吃货呀你？不给我好的吗？你怎么哐哐造呢？嗯，我是。你这也哈。还有菜呢。哎呦，这个好啊。这地瓜、土豆子、烤鹅蛋。哎呦，这都是我得意的呀！这土豆得老钱了。你掰一个我看看。哎呦我，气杀了吧？嗯，这凉了再烤烤。烤烤。哎呦我，这小炉子带劲哈！不光炉子，手艺，东北第一烤，你不知道吗？东北第一烤。对，上烟边打听打听。我烫。你媳妇告诉你，你掰回我。烤鹅蛋，丢就耽误一丢了。哎不。手机电话好烫手。老铁们，来长白山就找我愣头啊！简简单单就这小菜，就这生活，干一个。Cheers。